其实在释迦牟尼佛时代，释迦牟尼佛也传了密教的话，便不是，但是归于这个环境的关系啊，因为环境的影响，释迦牟尼佛大部分在那时候教的法都是属于小圣的法，小圣声闻圣的法比较多，那是环境的影响。其实他也传了大圣，也传了密教，但是当佛在世的时候啊，大圣的法跟金刚圣的法比较没有普传，只是小圣的法普传，所以大家以为那个释迦牟尼佛没有传这个大圣的法，也没有传金刚圣的法，那是错误的。因为在吉祥米记塔，释迦牟尼佛化身为十尊金刚啊，教了夜玄国王这个十尊金刚的法，那就是密教的法。但是为什么十尊金刚也被传为是印度教化出来的？那当然不是，因为大家知道十尊金刚所两只脚所踩的，一个是大自在天，一个是大自在天的佛母。那大自在天跟大自在天的天母是十尊金刚踩的，那就是印度教三大神的希瓦跟希瓦的太太，那是十尊金刚，所以十尊金刚是佛法。在灵鹫山的时候，在新余山顶，释迦牟尼佛也发现了胜乐金刚，所以胜乐金刚很多金刚法也都是释迦牟尼佛传的，甚至于他的心轮中转出来的啊，大家都知道的这个慧寂金刚，慧寂金刚也是密教的法，所以在佛陀时代就已经有了密教的法，也有大圣，就菩萨的法，就波罗蜜多圣，就是菩萨的法。